欢迎来到新闻和活动频道，请订阅和分享已更新有关当今最着名明星的最新信息。内娱奇观：王一博凭一己之力带乐华见世面，这波操作能吹一辈子。你们听说了吗？就前几天，网上突然炸了，说乐华娱乐的股价跟坐过山车似的，3天时间市值就蒸发了快20个亿。这消息一出，好家伙，所有人的目光刷一下又全聚焦到一个人身上，王一博。为啥？因为大伙心里跟明镜似的，乐华这公司说好听点叫艺人经济第一股，说直白点那就是个王一博概念股。公司赚的钱超过60%都的靠他一个人，他打个喷嚏，乐华都得跟着感冒。这不一有点风吹草动，股价立马就反应了。逗的是，有鼻子有眼的传闻说，这次波动跟王一博的个人情况有点关系。虽然真假难辨，但这恰恰说明了一个谁都否认不了的事实：王一博和乐华早就绑在一条船上了，一荣俱荣，一损俱损。杜华，乐华那个女老板，前半辈子靠韩庚打下了江山，后半辈子的富贵，现在看来可真就指着王一博了。想想也挺魔幻的，一个当初在韩国当练习生，连吃顿像样盒饭都难的小男孩，如今竟然成了一家上市公司的定海神针。这故事比很多偶像剧可带劲多了。今天咱就唠唠这个叫王一博的小伙子是怎么一步步从公司的一个签约艺人，变成了那个带公司见世面，甚至能左右公司股价的关键先生。时间倒回2011年，那会儿的王一博才13岁，就是个爱跳街舞的河南小孩。他在一场全国性的街舞比赛里闯进了16强，就因为这被乐华的星探给盯上了。杜华就是乐华的老板，据说当时一眼就看中了他，觉得这小子是块料。那会儿的乐华正靠着从韩国回来的顶流韩庚撑场面呢，王一博只是个不起眼的新人苗子。签下之后，路子跟很多在韩中国练习生一样，送去韩国训练。16岁，一个人背井离乡，每天就是练舞、练歌、考核，压力大到爆。他自己后来回忆，最苦的时候一天的打8瓶吊针，但下午1点到晚上9点，照样泡在舞蹈室里。2014年，他以 UNIQ 组合成员的身份出道了，染着一头银发，有个外号叫洛阳白牡丹。但组合运气不太好，赶上了限韩令，里面有韩国成员，在国内的活动基本就停了。眼瞅着刚出道就要熄火，转机出现在2016年，湖南卫视的《天天向上》节目要招新的主持人，王一博去了，还留下了，成了天天兄弟里话最少的那一个。这个舞台对他太重要了，不光让更多人认识了他这张脸，重要的是他能在那里接触到各行各业的大佬，开阔眼界。用现在的话说，那真是带他见了世面。但真正让王一博这3个字变成顶流爆款的是2019年的《陈情令》。他演那个清冷寡言的蓝忘机，一开始造型还被书粉吐槽，剧一播直接反转，火得一塌糊涂。他和另一个主演肖战瞬间成了那一年最炙手可热的男明星。有意思的是，剧播完没多久，王一博就在社交媒体上发了一句蓝忘机卸妆，有种告别角色，轻装上阵重新开始的意思。他确实没停在蓝忘机的光环里，演戏接着拍有绯冰与火，都是男主。跳舞回去这就是街舞当队长，用专业舞技让人闭嘴。最让人想不到的是，他玩起了职业摩托车赛车，2019年正式加入了车队。一个当红明星去玩这种高风险的运动，很多人不理解，但这恰恰成了他非常独特的标签。他的商业价值
像坐火箭一样往上窜。找他代言的品牌排着队，而且都是大牌。香奈儿的形象大使，罗意威的全球代言人，奥迪英杰会品牌大使，光是顶奢代言就好几个。他穿什么，什么就卖断货。有报道说，他春晚穿的一双鞋，节目播完价格直接翻了3倍，炒到上万元。国民品牌丫丫羽绒服找他做全球代言人后，年销售额据说做到了200亿。这些高端商务资源不仅让他自己赚得盆满钵满，更关键的是，把月华公司的商务朋友圈档次整体拉高了好几个级别。以前月华谈合作，可能还得看人脸色，现在跟着王一博，能直接跟香奈儿、奥迪这些级别的品牌方坐在一张桌子上了。这可不就是一人带公司开眼吗？月华公司到底从他身上赚了多少钱？有数据说，从2020年到2022年，3年时间，王一博一个人就给月华带来了超过10个亿的收入。2022年前3季度，他贡献了公司总收入的60%。到了2024年，有报道称月华总营收7.65亿，王一博个人就占了4.59亿，还是超过60%。这是什么概念？月华每赚10块钱，至少有6块是王一博挣来的。所以当时月华能在2023年初去香港上市，圈里人都说，这哪是月华娱乐上市，这分明是王一博概念股上市。为了留住这棵摇钱树，月华也是下了血本。据说在王一博合同快到期的时候，老板杜华拿出了公司的股份来跟他续约。虽然具体细节没公开，但这态度很明确了。你不再是单纯给我打工的艺人，咱们是利益共同体，是合伙人了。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后来月华在香港上市敲钟的时候，王一博能站在杜华旁边，一起拿着锤子敲锣。他已经是公司股东之一了，成了财神爷。王一博在公司里的画风也变了。月华的年会，别的艺人都是盛装出席，争奇斗艳。他呢，有一年穿着运动服就去了，大辣辣坐在杜华旁边，像个来视察工作的大爷。还有一年，他直接 cos 成蜘蛛侠，从头到脚包得严严实实，公司后辈跟他打招呼都没认出来。过了好几天才知道，那天那个蜘蛛侠是王一博前辈。热点新知觉得是12周年年会，别人在台上表演，他在后台变魔术，变成功了，还露出那种特别得意，像小孩得了奖一样的笑容。这哪是来参加公司年会的，这完全是来自家地盘开个人秀的。就连拓展娱乐圈人脉，他也捎带着公司。有个传闻挺有意思，说有一次杜华想通过王一博家某个导演的微信，结果话还没说完，旁边另一个大佬导演尔冬升直接截胡，对王一博说推给我。场面一度有点小尴尬，但也侧面说明跟着王一博，月华能接触到的人脉圈子，靠他们自己可能摸10年都摸不到门。当然，这种极度依赖一个艺人的模式，风险也是显而易见的。月华自己也清楚，所以在招股书里就把依赖头部艺人列为重要风险因素。王一博的任何一点负面传闻，或者仅仅是合约到期的 uncertainty， 都会直接反映在公司的股价上。就像最近这次，一点捕风捉影的消息就能让市值波动几十亿。公司不是没试过培养新人，搞去王一博化，但效果吗？看看股价就知道，市场并不买账。网友都调侃，王一博带月华见了这么多世面，现在该月华自己学着长大了。双引号。回过头看，从那个在异国他乡苦练的练习生，到如今撑起一家上市公司大半边天的顶流，王一博走过的路本身就是一部现实版的逆袭剧本，而他和月华之间这种深度绑定，
互相成就又彼此制约的关系，也成了观察内娱资本与明星权力博弈的一个绝佳样本。他用自己的成长，实实在在地让月华见识了什么叫做顶流的力量。